让你的抓住点燃我！这是你喜欢的，心中的女神是吗？还好，杰克的床上就啥都没有。 这你都能被吹到，你玩啥呢？你来，我来，来呀！你怎么才来？感觉不行啊，你吗？怎么样，老铁？哎呦，来了！哎呦喂！不要拿这个电竞当借口，沉溺于游戏完全是两条路。我没有能力，非常自信，没有坏。我们这次去世界赛，都以为我们去就是去送分的，输了你该输。 2018年11月3日 ，IG 电子竞技俱乐部获得英雄联盟全球总决赛冠军的消息刷爆网络，朋友圈中铺天盖地的刷屏，中国电竞等待已久的这个世界冠军，一时间激起许多年轻人的热泪。随后，央视、人民日报、人民网、共青团也纷纷发稿评论点赞。许多人并不知道电竞和游戏之间的区别。 其实早在2003年，电子竞技就成为国家体育总局的第99个体育项目，也在2018年，电竞项目第一次登上雅加达亚运会。很多人说 ，IG 的夺冠是年轻人不被理解的少年与现在，在此刻得到了证明。但更多人说，努力从不会被辜负，电竞少年们用他们的实力和热血，在世界的舞台上展现了中国力量。 做梦吧，同学们！今年的目标就是 LPL 的冠军吧。 真是宝蓝，我觉得可爱，而且他挺冷幽默那种的啊。王思聪他们对着名字起的就好 ，Invictus Gaming。意头就很好。这绝对是一帮心理素质超强的天才型的少年。嗯。 那你刚才看完这几个视频，最大一个直观的感受是什么？从11月3号到今天吧，这也才20天的时间，我完成了一个飞跃。我觉得我上一次跟电竞距离最近的一次就是 Sky 那一年，那得是十年前吧。当一个新锐的人，一个新锐的事物。 变成主流之后，内心会替他觉得欣慰。那这次，因为我们说要采访 IG， 不就上热搜了吗？因为是觉得两个世界的人，但是我很愿意去了解这样一些年轻人。因为后来我看了一下他们比赛的一些视频，很多回放，有一些共同的情感，一旦被点燃，你就能够互相理解对方。就是一个体育的那种竞技本身，因为你本能对天才你会是仰慕、是欣赏的。
所以这种东西有一些天然的好奇。行，他们这应该差不多起床了哈，中午的时间。刚才我们看的时候，他们才刚刚起床。我喜欢他们这个作息时间。杰克、宝蓝，起床。宝蓝，你起来洗个澡。你们快洗啊！拧。倒啥？为什么平时常常这么多摄像机啊？你们可以跟着他去那个下面那个地方。宝贝，你们知道这张皮给出来，干嘛？他就会。我们控制不好，这样吗？这样可不可以？会不会太难看了？我有一种那个学校宿舍管理的老师去查宿舍，不是视察，去查宿舍。我大学要这环境多好，能住吧你？我估计他们正在各种收拾。晚上饿的时候可以把它吃掉。那现在能直接吃吗？可以啊。这怎么拆啊？这应该都吃爆了。为了吃不惜手段。你吃吗，蓝哥？完了，吃。直接吃，我看你。吃了吗？完了。那真挺好吃的。是吗？介绍一下，我也比较认生。我们队的打野宁。你好，你好宁。Jackie Love， 你好。一看高兴。宝蓝，你好。你好，你好。这边是我们 AD West 啊，他正在打，跟努力打招呼。你好，你好，你好，你赶紧打。翻译。哎，林奎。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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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也刚起是吗？你这脖子上戴的东西挺有意思的。哎，你这咋的呢？咋的呢？感觉，哎呦，哎呀，金狗牌，哇，好好沉呢、啊。那你去把这个带上了，我的就先带上了。我现在能随便转吗？随便转，随便转，就是有点乱。哎呦，我知道这已经是你们收拾过的吧。其实也没有很乱嘛。只是这个铺不好、啊，光想怎么铺都铺不平、啊。就这样就好了是吧？嗯哼。管宿舍的阿姨去查一下宿舍，先看您的吧。还行吗？这一定是收拾过的，又上面还有睡觉的呢。对不起啊，对不起啊。把这个
宝蓝睡觉睡觉。宝蓝不，宝蓝有宝蓝。我的应该比他好一点。这个是宝蓝的，宝蓝杰克的房间。杰克的房间。然后，因为特地收拾过了，所以你肯定是收拾过的。这是你放袜子的地儿啊。也不是，就不知道丢哪里放了。这是干净的袜子啊，肯定干净的。哎呦，你可以啊。退收，我快退了。你都全都塞到床底下了吧？啊。哦，这是他们说那个抱枕是吗？嗯，很多就是枕头和娃娃。没有，就说那个。那粉丝送的。哦。这是你，这是你喜欢的，心中的女神是吗？还好，还好，还好，还好。是歌手。哎，放在这儿。杰克的床上就啥都没有，因为他们粉丝不会觉得不会给他送娃娃什么的，然后粉丝居然给我送娃娃啥的。那他的你们俩衣服放一个柜子是吗？嗯，他是右边的柜子，然后我是左边的柜子。哦，我觉得你们俩着装风格应该是不同的。右边那都是很贵的感觉。因为之前我在网上看到过一些照片，就我大概心里准备就是可能像高中或大学时候男生宿舍一样，可能是乱乱的。但是我想象他们的环境会更好一点，因为毕竟是运动员，而且顶尖运动员的宿舍，我觉得整个环境应该更好一点。但是比较拥挤的状态我没想到，还是青少年的生活的空间，就是你想是学生那个感觉。这个是2016年我一个全国电子竞技大赛的一个冠军。哦，这个是 Rookie 的一个最佳外援奖。粉丝对我们的批评，这是你们弄的还是他们自己弄的？是粉丝寄给我的。我的意思就是你们放在这儿。啊，对，我们对，我们特意放在这儿，特意放过来，就是一直都放在这儿。你们够狠呐、啊！这就是表扬的吗？对，这个是表扬的。表扬的有点小。占鼓励吧，也不能算表扬。是吗？是吧，是吧，是不要，也不知道为什么表扬的弄得这么小。对，我也觉得为什么表扬的那么小。表扬稍微小了一点点。日仍有人简单的把电竞看作网络游戏，拼搏其中的年轻人不会被称为追梦者，往往还被贴上不务正业、网瘾少年的标签。然而这次 IG 的夺冠也让更多人看到他们背后的努力与艰辛。现在可能很多家长包括整个社会对电竞真的是有了至少明白，电竞跟打游戏它不是一回事儿，它不是划等号的。就这种对于社会观念的改变，其实就你们这次胜利是起得特别特别大的。当然之前有漫长的一个铺垫，各种各样的工作，但这次其实是巨大的一个推动的一个作用。游戏是一种娱乐休闲方式，那么以游戏为载体，我们变成了一种竞技的话，那其实竞技是要分胜负、要分输赢的，而且只为胜负，只关乎输赢。之前的所谓的很多的拼搏，到最后的一秒都会变成结果。因为你如果能成为一个电竞选手的话，你一定是一个很有天赋。但是还有一点必须要认可，只有所有从打游戏来的孩子当中，才能够走出像您这样的天才，像 Jackie Love 这样天才。因为其实所有的竞技、所有的运动，它的起源就是游戏。但是我们给它规范、给它规则，你必须要辛苦付出，你必须要专注，必须要舍弃，要有牺牲，你才能够走到那个顶峰的话，我觉得这个过程是运动它本身的那个魅力，对，是和它残酷的所在。对，是。所以说我们在拿到这次冠军之后，然后也想了一下、静了一下，然后愿意出来跟大家去说这些事情、聊这些事情，就是想让大家知道这运动的背后到底是什么，然后希望不要拿这个电竞当借口去沉迷于游戏这种东西，完全是两条路和两码事。所以现在对你来说，其实就是一个责任在支撑着你。但是像你说的，比赛的过程当中是快乐的，对不对？对对。赢的那种挑战、那种刺激还是快乐的。对，只是训练比较就是枯燥。但如果没有的话，可能你会痛苦的。如果有很长时间没有，肯定会接受不了。嗯。在很多不了解电竞这个运动项目的人眼里，他们认为的训练就是打游戏。但是大家也许并不知道，电竞选手需要适应高强度和高压力的训练，甚至在比赛前会做出长达20多页的战术 PPT。 一年365天没有周末和节假日，选手们只有在比赛后才能获得短暂的几天休息。
训练期间每天12到15个小时的高强度训练，对选手们的身体、精神、反应及合作等素质都有极高的要求。安静在你的生活中如果有比例的话占多少啊？一年下来可能要95这种，但是如果是你让我自由，一年下来95就是占95是吗？如果是说什么比赛和训练的时间放在那里做比例的话，像宝兰就说，他说热爱的一个事情，喜爱的一个事情，一个兴趣，然后变成了职业，变成自己的工作之后，那种兴奋感、幸福感，其实就不像以前那么的多、那么的大了。你也是这样那种状态吗？这样我觉得是就是正常的想法，就每天就是机械性的训练，那是真的是每天都一样。你只有会在比赛赢的时候，你才会有那种开心，有那种兴奋。然后其他时候你根本感觉不到。保持高度的那种专注，那是很累很累的。所以说我们放假的话，一般都是不想碰电的。就是已经玩到已经不想玩那种程度了。我觉得人生本来就是要很多取舍的，就可能说我们选择这个行业，我们就少了很多乐趣。我们的生活轨道已经变了，这个就是我们现在的生活。抛去我们工作时间，其实我们剩下的时间非常非常少。但如果有好多好多的小孩因为你们的胜利，然后就觉得我要向你们学习，模仿你们，你会给他们鼓励呢，还是特别冷静的泼那么一点点凉水？我觉得泼他们一点冷水吧。职业的门槛是比较高的，就这个像是不可思议，就是你会想做来做这个，即使你再喜欢。很多人就是觉得我们这次夺冠了，然后他们也会产生一种想法，有的就是说难听点，就是能力不够，然后也想进来这个行业，我觉得现在很多人都有这种想法，就是拿我来举例，跟我年龄差不多大，他也平常喜欢玩游戏，然后也想进来这种行业，现在这种人特别多，因为我最近夺冠那一段时间，就是我也收过很多这样的消息。你一般给他们泼凉水吗？我都没回。你都没回？对。但你会对这样的人你会说一些什么呢？我觉得他们有一点就是他们不知道自己有没有天赋。对，就我怎么知道，也许他会觉得我在这儿玩挺油的，我们这一票的人都玩不过我，谁能来确定我有没有天分？就比如说我当时玩游戏，我们整个学校都认识我，就这种。为什么有的孩子，比如说我们说打游戏会成为所谓的好像上了瘾一样，那个家长会担心，但同样像你们在其中这么投入，反而是很专注，而不是上瘾。专注跟上瘾我觉得是两个概念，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差异？是因为人的不同，还是因为你们对这个行业的那种了解理解更加深入、更加透彻、更加热爱？第一方面是天赋吧，然后第二方面就是自制力。就以我个人而言的话，我基本只有放假才会去玩，然后的话我玩到最晚的话，我不会超过9点钟，所以我算是小时候自制力算是比较好，比平常人强到一点的话，我觉得就是天赋问题。所以你们去想得很清楚的，就是不是不要盲目的进入这个行业。我们能够成，并不代表每一个像我们一样大的孩子都能够在这个行业能够站稳脚跟。对，我觉得他们就算进来，他们也不一定受得了。就一天打10到15个小时，你时间长就打个一年、打个两年，我觉得他们真不一定受得了。你为什么能受得了？第一个是热爱吧，第二个就是我觉得我打得够好。因为玩游戏的话，你只有玩得好的话，你才会想去玩。你如果天天打的，天天被虐的话，你没有对这游戏一点兴趣没有。虐别人还是挺爽的，是吧？对，那肯定。你回去闻到饭菜的香味儿了。我正好快看饭了。哦，你们这伙食好好啊！要帮着那个上菜什么的吗？我也可以来。你好，啊，没事没事。哇，手好红啊，是不是凉的？不是。哇，这么多菜啊！宝兰来，咱们帮着端菜吧。放那个长桌子上是吗？对。跟我们吃吗？我等一下吃啊。好。哎，你们这吃饭有什么规矩吗？什么规矩都没有，没有就可以随便吃。一般都是都这种站着吃的，站着吃可以吃的多一点，因为坐着的话根本就够不着这边。是。阿姨今天做的菜不是特别辣，我还能接受。
所以你们这不是什么固定的菜系，东北或者什么的？不是不是不是，都有，什么样的菜都有。阿姨都跟我们一起做饭都做个五年了吧？五年了，差不多差不多。对，阿姨都看到队员换了一批又一批，然后阿姨还是阿姨。正常发挥，不要拘谨啊。坐在吃，盘着，盘着腿在吃。哎，我跟宝兰有点像，我也喜欢这样。目前生活的环境可能被保护的相对比较周到，比较周全，所以你会觉得一切都是祥和的。他们是三个纯净的少年，一个挺有爱的一个团队。2018年之前，中国战队从未获得过英雄联盟全球总决赛的冠军。作为元老级队伍的 IG 战队往往被人忽视，PDD、笑笑、Kate 等这些老 IG 队员们也是拼搏征战多年后抱憾退役。终于在今年，这支几乎从未成为主角的队伍证明了自己的故事与成绩，也同样圆了老 IG 们的冠军梦。他们拿冠军那天我没有在现场，但是呢，我通过我电脑的屏幕，我能够感觉到一股力量，一股使我身体可以颤抖的力量。可能过两三年才是他们真正到成熟的一个巅峰期。其实这一届 IG 的话，在我看来是特别有朝气的，性格也比较单纯，就这种特别喜欢，纯粹的电竞人。在比之前我就预测的是3-0，因为实力强就是强。你想7年磨一剑，那这把剑有多锋利，相信大家都知道。电竞对我来说的话，应该就是我的一个青春吧。对于我来说的话，也有一点意义，就是他们帮我完成了我的那个愿望吧。你平常回队次数多吗？有时候会跟他们一起吃饭吧，但他们训练的时候有时候不方便过来，等他们就像现在放假的时候就可以一起多出来玩一下。像你们就是从职业选手出身的，对于你们来说，离开这个职业选手的这个位置之后，未来更好的发展是怎样的？一个直播嘛，也是一个方面，然后还有一方面就是解说呀这方面，还有就是教练这一方面，都是可以去考虑的。给你的衣服试一下，该合适吗？谢谢谢谢，我来，谢谢。这个是 M 的啊，哦，穿大一点好看，不能穿太小，太牛了，好看吧？挺好看的。背后是啥？背后是啊，就是那个Invictus Gaming。稍微给我签个名儿吧，你先来一个。哦，我是翻译的，翻译怎么不能签？来，啊，来，你先来签。MK 也是，对啊，好。OK。他们中午是不是吃完饭要午睡一会儿什么的？没有，刚起来不能再午睡。他们一般吃完了以后就会过去，都去取笑队友去了。这个是他们取笑队友什么意思啊？嗯。队友黑白屏了，就是队友这次阵亡了吗？这是完了是吧？一堆人就没了，所以你这是完了。你好像死了，龙哥。你天天打排位，队友都这么强，然后你还能输？真的服了你了，好吧？都说这辅助玩得好，没有说你玩得好的。要是你都不敢上，真的，这你都能被吹到，你玩啥呢？啊，这刀你还能漏？你队友太强了，龙哥。你打职业，你看压你都看不了，你打什么职业？好好玩你呢。
东哥，你来，我来，来啊，来来来来来来，来宁哥上，我真的很厉害，完了宁哥上去挣去了，看我操作，蓝哥，你别在那玩宠物小精灵，蓝哥，你别在那玩宠物小精灵。哇，龙哥学会了吗？看你一上来队友就，那只能说他们给我舞台，让我 carry。这话说的好漂亮。你天天在那躺。给我舞台让我 carry。你天天在那里躺，这应该是他这辈子说过最漂亮的。是吧？特别京剧，给我舞台，给我舞台让我 carry。哎呦哎呦哎呦，被打了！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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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我真的很厉害。来了，你不行啊，牛啊，牛啊，感觉你是装的呀。我用 W 是这样用的，它有个那个指示那个东西，我很不习惯。我觉得我再有问题，应该比陈龙厉害的。三，哎呦，我都好几年没打 AD 了。哇，他好厉害。舞台来了吗？台来了。哎呀，你快起来好吗？太烂了，哥！看到没有，这是成功的勾引。我只会活不过两分钟。能死不是我的特色吗，兄弟？我是死的最多的 LPR。啊，真的吗？对，下集赛，你骄傲呀！自己我就不回事。死了呀，老天！两分钟到了，你又什么？又有什么借口呢？这有什么借口呢？我感觉我被针对了，不严谨，太烂了。我对我能力非常自信，没有怀疑过。我们这次去世界赛，都以为我们去就是去送分的。我就认为我是中国最好的台了，我觉得我对我打分就是完美，就大家都渴望能赢，就是永远都不输，大家就永远都不会不开心。很多人说你们是之前是不被看好的一个队伍，然后以弱胜强，大家都很喜欢这样的故事。 FNC 的粉丝就说觉得他们在决赛前那状态就已经不对了，就好像太嗨了，有点太认为自己理所应当板上钉钉就是他们的了。嗯哼，所以你会觉得作为粉丝可能就是我们都是喜欢那种绝地反击然后以弱胜强的那种故事，但是你到什么时候你内心是有准的？就是我们赢下 KT， 然后RNG 很爆冷的输给了 G2 之后，我们就觉得我们是很有机会的。你们几个人之间会交流彼此这样的感受吗？还是大家都有其实有点心照不宣？不会互相交流。为什么？就感觉会互相给压力，互相给压力那种感觉。而且有点像就生日许愿你最好不要说，说了以后可能就不灵那种感觉。就大家自己消化了。所以在夺冠之前其实你们彼此之间都没有沟通过，觉得哎这次我们可能性很大哦，希望很大，谁也没有说过这样的话。没有说过。大家都很知道，就是如果这次我们的机会没有抓住，我们可能就不会再有这样的机会了。但宝兰说那时候你们内心你们几个人之间都没有沟通，大家心里面是默默这么想的。对，确实有的人想太多的话就是会出现点问题。我不是很喜欢想那些事情，我觉得走一步就走一步看一步更适合。有时候做一支不被别人看好队伍我觉得挺好，就是比赛前你们谁也别看好我，然后我们就绝地反击，然后我们就赢了。就输了你该输，赢了就那是你自己厉害，你超常发挥。所以这次是你们比赛前一种心态是吗？不过说实话，就算我们这次去世界赛，都以为我们去就是去送分的，就没人。这别人怎么看？但你们心里是憋着一口气的，对不对？还是你们也偶尔也会这么打鼓？因为我们今年定的目标的话，就是进个四强。但是就是我们抽到的签，就是打的是韩国那边最强的战队。出现了第一个抽到我们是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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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恭喜 IG 3-2战胜了 KT， LCK 的头号种子被 IG 送回了老家，一往无前，俯身行，拨开云雾见光明。太能待好多天在这。像你是一个对自我要求很高、心气很高的一个人，其实你去之前，你心里面应该是有着那个想法，可能我未必跟你说，但我心里面隐隐的是抱着这个念头的。对，因为就是我在釜山海边嘛，我说过，我说我想带他们去仁川，因为当时没有任何人，就是只有我还有我的经理啊，什么领队啊，我们这些人。然后我跟他们说想带什么，这是他们不知道的，就是很渴望，因为我觉得，我既然来了，我就想走到那里，因为我觉得那是尽头，我不想走到半路就摔下去了。但其实今年你最后拿到这个你个人的奖之前，其实你心里面也想，我其实是最好的打野。其实我在夏季赛的时候，我就认为我是中国最好的打野了。当时我是认为我是中国最好的打野，然后，但是没有人会认可我，因为就我觉得，因为你需要一个成绩，或者需要，比如说我需要一个成绩，我需要像用一个就是实际的东西来，一个数据来说话，对，来向所有人证明。但是我也不会在乎这些东西，我只想就是用我的行动来告诉你。然后之后，我觉得我的世界赛就是过程中只有可能是小组赛那两场发挥特别差，然后导致我们输了嘛，我们拿到小组第二。之后后面的淘汰赛我觉得我都是完美，我觉得我对我的打分就是完美、所以最后你觉得你是被认可了的。我觉得现在的话我觉得应该是被认可了，因为我拿到了 FMVP 嘛。我不知道你有没有想到过，就是你们这次获胜会带给这些90后包括00后特别特别大的这种鼓励，然后让所有人觉得特别的扬眉吐气。就是我身边很多就是同学啊，什么朋友啊，然后给我的感觉就是算是圆了他们的梦一样，就是可能说他们等了这冠军等了7年，因为没有 IPL 冠军，然后我们拿到了，就可能说像是就是自己的心中有块石头一样，然后放下了。但当你意识到这个梦不仅是我一个人，我团队的梦是这么多一代人的梦的时候，那种东西会变成一种压力在自己的身上吧。其实打的时候没有想这么多。打的时候不会想到。对，打的时候不会。其实打的时候你只想着我怎么赢我的对手。我离家出来，我已经出来了5年了吧，快到6年的样子了。我觉得我只哭过2次，都是在一起哭的。你记得好清楚啊。对，因为第一次的时候我是印象很深刻。是我觉得当时我们就是 S7 的时候，我们就我如果再强一点再努力一点的话，我们就可以进到 IEC 总决赛，然后但是最后结局是我们3-2输了。然后有一次就在武汉的时候吃饭，然后说到这个事情就有点忍不住了，所以哭了。然后第二次就是在那个釜山的那个海边。对，我想看我们有几个浪过来 Rocky 丢个是上我们一起，如果外斯的能上的话，我们一起，我们7个人把小威捧起来。中国篮球最强的，没有之一。就这两次。对，一个是遗憾，一个是渴望，然后可能在外人看来你只不过就是说比较可惜，然后输了。可是对于我们来说非常非常，就可能说难过，非常非常难过。如果说，真的说你再强一点再努力一点的话，你就可以进到 S7 了。这是一个质变。如果我们进去可能说我们就有夺冠的，我们就可以冲击冠军的希望。如果你进不去的话，可能你的希望都没有。我觉得一个职业有希望是最重要的。但是不是时机特别重要，因为叫 timing， 就是 S7 可能就是没到， S8 就是够了，就正好到了。其实如果愿意的话，我觉得我还是想去 S7， 因为你没有做过，当你没有做过的话你是不知道的。哎，你说如果将来你会更清楚记得 S7 的遗憾还是 S8 的胜利？我觉得遗憾是最重要的。可能说我明年我还会有胜利，后年我还会有胜利，就都有可能有胜利嘛。但是那个遗憾可能只有一个，就是我是第一次能碰到 S 赛的就是舞台前，然后我倒下了。你对于胜利的渴望我觉得特别的鲜明，特别的强烈，这种感觉特别是挺可贵的。我知道这个胜利对于哲学是最重要的，如果你不是越跑越快的话，你就被追上，然后你可能就被淘汰了。
我觉得您的那种求胜的欲望，我作为一个外人更能够直观的鲜明的感受到他特别强的那种求胜的欲望，和在这个领域当中他的那种特别强烈的那种企图心，这我觉得特别的难能可贵。年头下来，我们终于拿下了全国总决赛的冠军，一切都是值得的。三二一，我们是冠军。我回家前两天我都没敢出门，就找我的人太多了，就不管同学啊，还有亲戚啊，还是朋友什么，找我人太多了，我都然后我就在家歇了。然后第三天实在待不住了，然后跟我哥去打了个台球。就打台球的时候就很多人认出我，然后照我合照，然后楼下站的时候也有人上来照我。就包括比如说获奖之后的那种喜悦，真的比如拿到冠军之后那种喜悦，就是到24点之前真的就结束了吗？对，对我来说是可能不要24点都没到，可能没有那么快，可能就3天这种，然后3天之后，然后一想到就说哦拿了冠军了，那也没怎么样，感觉也没怎么样，还是有怎么样的呀，生活但都已经过去了嘛，就也不愿意一直提什么的。对，这样感觉不酷哈。对，很不酷。这次的话一个礼拜有没有？一个礼拜真没有，那也跟宝兰差不多，就是几天的时间。对，那如果你输了一场很重要的比赛，那个沮丧感会持续多久啊？几个小时，睡一觉就没有。我兴奋了一天你比他们时间还要少啊，就一天之后，就高兴一天之后，我要想下一个目标是什么。 对，就把之前我没有拿到的冠军全部补上。我觉得意义永远都是对别人来说才有意义，对于身处其中的人来说，他真的不会想到什么意义或者我代表了谁。而且其实我也能够明白，那种快乐真的就是转瞬即逝的，可能人都是这样吧。我觉得我觉得好像失败的磨难应该会更长一点，像你说的这样已经是这样了，明年那就只有再拿一次冠军，然后3连冠。我知道你们俱乐部想法是3连冠，是吧？就大家都渴望能赢，就是永远都不输，大家就永远都不会不开心就大家都很快乐，然后粉丝也很快乐。宝兰说只要赢就一直快乐，如果输的话就不快乐。对，因为你就是你平常训练那么长时间，你就是最终还是一个目标，还是赢。那你有过那种力不从心的时候吗？就会有那种自我怀疑的时候，你有过吗？这个倒我现在倒没有，从来没有过。对，就包括比如打比赛输了，从来都没有怀疑过自己的能力。我对我能力非常自信，没有怀疑过。这是你们队友之间都会有的这样一种吗？就大家都很自信，因为你不管外界怎么说或者你自己怎么看，但是你就是一个目标还是要赢。在电竞领域，你们这些超一流的这个职业选手，是不是得比同龄人要强出很多的这种神经和心脏，才能够承受这些？第一的话，你自己心态是一定要，你要挨得住喷，就是，我觉得这一点很关键。你如果挨不住喷的话，你真的走不远。然后第二个的话就是大心脏，然后第三个就是看你自己能力。你觉得你挨得住喷？不，真正的喷起来的人还是挺多的。不管就你微博留言还是其他的，就是会很多来喷，但是我觉得很正常。你也不在意啊，对不对？我基本都是不在意这种东西。因为我觉得电子竞技，赢了吹你，输了喷你，我觉得是很正常。就那相当于 Jackie Love 说的那种，就是别人夸我还是喷我，其实都无所谓。对，我也是这样。就你喷子怎么喷我，我内心足够强大。对，就可能说就是你外面人，就是你喷我10000句。我可能都无所谓，你喷我喷我吧，跟我有什么关系呢？就是我家里喷我一句我受不了，就是团队是最重要的。我不在乎外面认可不认可我，我更在乎就是队伍里这么认可我。
今天聊完之后我发现他们三个人都一样的，就是成熟，完全不像18岁19岁20岁的孩子年轻人。其实 Jackie 宁他们都是一样的，就这一群年轻人为什么他们的胜利格外的让人动容，就是因为他代表了所有的年轻人，就是都渴望着被这个社会听到我们的声音，是这样。怎么有套路啊？陆一姐这个前女玩的好像。你这样想啊，哥，我没想到。怎么还进来抓人啊？外甥，放过陆一姐啊，别这样。不是不叫人吗？陈龙，来来，我帮挡哥，我帮挡哥。你在玩啥呢，陈龙？啊！嘉贤，瞬间就给自己加了一口血。别跑啊，打呀！把所有人都打死。已经开始语言攻击了，现在找杰克就可以。你王很猛吗？你王？我是零。杰克的 AD 玩的是不错，帮陆一姐挡着钩，双杀。看一下，看一下，其实马上出钩。太猛了吧！你说啥呢，兄弟？您已经崩溃了。哎。回家了，这个确实挺好吃，看起来挺好吃。老师不上火，勾他，再冲！杀他吗？老师不许笑。获取更多音视频资讯，请登录福建网络广播电视台3w.fgtv.net 或手机下载海博 TV 客户端。感谢新浪娱乐、新浪微博、网易娱乐、凤凰网娱乐、搜狐娱乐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欢迎从新浪新闻客户端、网易新闻客户端、凤凰新闻客户端、腾讯视频获取本节目的更多信息。下载网易新闻，看网易号精彩短视频。欢迎关注鲁豫有约官方新媒体，获取更多节目精彩信息。